应柯佳嬿光溜溜出浴，和他一起吃裸体早餐。市长夫人的秘密花絮，图微视20001804.18。柯佳嬿在电影《市长夫人的秘密》尺度大开，预告可以见到这位金钟影后刚沐浴出来一丝不挂走出浴室的画面，赤裸身躯更只有两盏车头灯摆在胸前，相当令人惊艳。导演连米奇谈起这场全裸出浴戏大赞，柯佳嬿说可以为这部电影全裸，一开始有帮他做安全措施，但拍太多次他竟然就说不要安全措施了，非常敬业。面对极尽全裸的柯佳嬿，张韶怀害羞表示，其实现场没有人敢看他，所以我对戏只看住他的眼睛。柯佳嬿后在片中有全裸出浴戏，图微视20001804.18。此外，电影也释出正式海报及花絮，花絮中除了曝光这场全裸戏的电影片段，还公开柯佳嬿与张韶怀在片中玩起裸体早餐的情欲戏。柯佳嬿在片中是爱情大师程建的经纪人女友 Mimi， 两人吃裸体早餐时，柯在张韶怀的裸体上摆满青粥小菜享用早餐，每吃一样食物，男友的身体就会更加裸露，引人遐想。市长夫人的秘密邀来张韶怀、柯佳嬿、明导、陈乔恩、马志祥等实力派演员联合演出，其中最具突破性演出的非柯佳嬿莫属。他在片中饰演一位个性呛辣火爆的经纪人，与过去演出的角色大相径庭，不仅丢人不手软，还骂人不嘴软，这也让柯佳嬿大解放，直言演出这个角色可以让我讲以前不能说的台词。